遍中国香，地道十三香。王守义十三香独家冠名播出的《天天饮食》，我们今天和铁钢师傅学做一道什么菜？芦笋炒猪肝。芦笋炒猪肝，酱香浓郁的猪肝搭配清香的芦笋一起炒制，再加上砂锅中洋葱带来的清甜味道，多重香味的融合，让这道芦笋炒猪肝绝对诱人。制作芦笋炒猪肝，您需要准备的主料有猪肝、芦笋，辅料有洋葱、美人椒，调料有酱豆腐、料酒、酱油、生粉、胡椒粉，工具砂锅。芦笋呢，我们平常在家里清炒的时候也比较多哈。哎，没错，而且呢，这个芦笋呢，被誉为这个抗癌食品。对对对，这个确实名声在外，是营养非常丰富的，对也非常好。这个芦笋啊，我们呢，有两种。嗯。一种呢是绿的。绿芦笋，对。一种呢白芦笋。白的。白芦笋是欧洲的芦笋。哎，那个白的呢，我们又叫龙须菜。哦，那就是龙须菜。哎，对。哎，我们选择的时候呢，一定呢要选择这个啊，就是这个头比较紧实的，最好呢就是底下呢就是，就是分叉不是很多的这种，比较顺溜的，对，这样呢它会很嫩，哎，我们呢先来把芦笋处理一下，好，哎，我们呢给它，斜着片开的是，意思是让它这个切面大一点哈，哎。像您说的那个龙须菜，就是欧洲那种大白芦笋，就不太适合炒着吃，因为它水分好像挺多的。那个呢，它一般的呢都会，你比如说用奶油烤啊，稍微焯烫一下，来点奶油，来点这个干酪一起炒，烤一下，比较那个这个西餐的做法。哎，对，好，绿芦笋就处理完了。然后来一些吃点配菜哈，红椒，红椒的搭配其实更多的是为了色彩好看一点，色彩。如果在家里没有呢，就直接用这个芦笋和猪肝做了，也就来也可以稍微的加一点胡萝卜啊，对，也可以衬出一点颜色来，其实今天这道芦笋猪肝听上去似乎是平平淡淡的啊，但是铁钢师傅会告诉我们一种比较特殊的调味料的用法，你们可能会想不到的，这个东西能用来做猪肝。用这个原料来做这个猪肝啊，它的味道会更香。配点那个红美人椒是吧？再配点洋葱。现在我们是不是要对付猪肝了？好，我们呢把猪肝。拿过来，在市场上呢，当我们要买猪肝的时候，我们就会首先就会有一点犹豫，因为不大懂得挑的标准，或者说以为好，但并不敢确认是不是真的好。其实呢，是这种猩红色，猩红色而不是暗红，如果暗红就是不新鲜了，就是颜色不要发沉的，对，然后呢，摸一摸，你看它非常有弹性，很滑，很弹性的。如果说你愿好一个坑，那就麻烦了。好，这个其实基本上也是经验哈。对，我们呢都觉得就是说，我切的薄，它就会嫩。对，或者说容易成熟。实际上呢，这个呢，我们要反其道而行，就是让它呢稍微的厚一点，这样呢保持它的水分。因为呢，这个。动物肝脏啊，尤其猪肝，它里面呢，就是含铁量非常多。含铁量多呢，就是什么呢？就是容易硬。所以呢，我们呢就说，第一要解决硬的问题。别让猪肝吃在嘴里头，像是干的不得了了，对，嚼木头渣子似的。是猪肝，不是猪肝哈，不能那么干。好。还有就是要解决它的那个脏器本身，还有一种特别的腥味儿，脏器味儿。然后呢，我们稍微的来一点姜。现在就等于是要下一些料来去脏器味儿了哈。对，葱。猪肝呢，在这个过程当中需要加一点盐吗？先要加入胡椒粉。
这些都是为了去腥味的。对，还要一点酒。料酒。你看，我们把能去腥味的东西都用上了哈。稍微的来一点盐。啊，先也要抓一抓哈。先抓一抓。嗯。好，然后我们呢，生粉。生粉呢要多一些。这个相当于给它上点浆，还是叫？这个呢是清洗阶段。我用那个就是清水冲洗不可以吗？清水冲洗呢，你只能把它表面的啊清洗掉，里边的哎不会清洗出来。这个面粉下去以后，相当于吸出来了它里面的那些料酒啊、葱姜啊、它的香气，嗯、把它的这个多余的一些血水，给它带出来，带出来。所以我们抓一抓以后，再清洗完了，这个猪肝呢，就等于是深度清洁过了。对，好，我们来水。好。好。然后必掉，应该再漂两回，是吧？对。这个时候呢，把葱姜就可以剪出来。然后逼掉水。对。然后呢，我们呢用纸或者毛巾把多余的水分。把它斩干净。对。好。好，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加入盐。这才是正式给它码味，对吧？来一点糖。嗯。料酒这回就要少来了。胡椒，等于比刚才都减量多一些。第一遍是为了去血污去味儿，第二遍是基本的码味。对。好，生粉。这个时候的那个加生粉的量。这个时候只能是加生粉，对吧？不可以是加，比如说面粉啊。面粉不行。或者是这个淀粉，某些淀粉也不行，是吧？最好是生粉。然后呢，我们加入少许的香油。香油的作用是？让它呢封住水分，然后呢提香。加热水多一点吧。行，可以。现在我们准备汆烫一下猪肝。对，然后汆烫这个猪肝的时候呢，这个水温啊，一定不能太高啊，要80度。怎么是80度呢？我们烧开以后，稍微的来一点点凉水，然后降一降温。80度的水温烫猪肝的讲究是什么？这样呢，就是说，这个猪肝表面呢。下去以后它能够固化，另外呢它呢是慢慢的加热，使这个猪肝呢更加的嫩滑。如果水温偏低了会怎么样呢？水温偏低呢，就是一个是脱浆，第二个呢它这个猪肝里面的水分就会吸出来。脱浆的坏处是这个猪肝吃起来会老。这个时候呢我们就不需要再加热了，也不需要扒了它吧。对，一扒拉就会脱糊的，对，或者脱浆的。我们给它放在一边。换这个。我们少来一点油，来点大蒜，先放下去，慢火去煎它。然后呢，我们拿一个碗，先把底料烹香，炒一个汁儿。看啊，看，用到铁钢师傅最喜欢用、擅长用的东西了。酱豆腐。怎么会想到用酱豆腐做猪肝呢？这个呢？让它呢，就是说充分的有这个酱香。然后呢，我们呢稍微的加一点料酒，用料酒卸开酱豆腐。好，我们呢稍微给它卸开一点。这酱豆腐够了哈。然后呢加入盐、糖。这个料酒呢，我们可以稍微的多一些。再加一点吗？都倒里面。好。酱油。一点点，然后呢，来一点生粉，这个汁里加了生粉，等于待会儿也不用勾芡了。对，加一点点水，好，
这个蒜呢，慢慢的煎黄，然后呢，稍微的来，再来一点香油，哎，然后把红椒，嗯，我们刚才一直用很最小最小的火哈，慢慢的在煸着那个蒜头，红椒，然后同时这边再用温水养着猪肝，好，当这个芦笋啊表面变成啊翠绿色的时候，嗯，我们呢可以开大火，然后呢把猪肝捞出来，好，把猪肝放下去，然后调好的酱汁儿，好，看这一碗汁儿的作用一下子就体现出来了，我们就给它放在一边啊，这还不算完吗？哎，然后我们你还要换锅，哎，接茬来一个砂锅啊，哎，这个又不是那种包，就是包仔菜，就比如说什么带汤汁的那种啊。这个呢，我们呢一定要让那个猪肝呢外表有烧烤的那种肝香，这样呢才能跟这个腐乳啊相隔一张。哦。来一点香油，然后把洋葱铺在底上。哎，放下去。那然后待一会儿是要怎样呢？是要把猪肝倒回到这里。哎，对。然后趁热就上桌。嗯，烧烤猪肝你能想象吗？猪肝能烧烤吗？但是我们今天用这个方法把它做出烧烤的质感来，有点意思。这个呢，我们这个洋葱呢，一定呢煎的时间要久一点。嗯，哎，让它呢有这个香气啊。另外呢，我们可以哎稍微的来一点十三香撒在上面。嗯。哎，让它呢有一些干香啊，感觉光是这个洋葱底就蛮好吃的。哎，好，看啊，嗯，干香，漂亮，哎，真是很漂亮，听听这个声音，哎，而且呢，既有声音。又有香气，味道又浓郁，酱香浓郁，风味十足的芦笋炒猪肝，让我们来一起回顾一下它的做法吧。一，芦笋斜刀切断，美人椒和洋葱改刀备用，猪肝切厚片，加入葱姜、胡椒粉、料酒、盐、生粉抓匀，然后加入水清洗干净后，撒少许盐、糖、料酒、胡椒粉、生粉香油腌制备用。二，锅上火倒入水，80摄氏度时放入猪肝养熟，将酱豆腐、料酒、盐、糖、酱油、生粉、水调成碗汁。三，另起锅倒入少许油，放入大蒜煸香后，倒入少许香油、美人椒、芦笋翻炒均匀，大火放入养熟的猪肝，然后倒入碗汁翻炒均匀，最后取砂锅，倒少许香油烧热，放入洋葱煎香后撒十三香，倒入炒好的芦笋猪肝即可食用。